很多年前，我和你们一样，觉得自己很优秀。我坐在教室的角落里，搂着自己的妞，肆无忌惮地嘲笑着老师。我就是想告诉他，不听你的课，我一样能拿满分。我击败了所有的竞争对手，拿到了金质奖。我就是个天才啊！后来我毕业了，我遇到了一个叫现实的哥们，他狠狠地打了我几个耳光。走出校门的我，就是个满分平挂嘴上的民工。有一天，我的妞会被别人搂，我的房还在那片希望的田野上，就连我引以为豪的这支钢笔还老是经常不出水。当初你认为他特别傻，特别二，脑子缺好几根弦的人，现在都远远地站在你前方嘲笑你。成功根本算不了什么，当人生的最低谷你能站直了别趴下，那才是真的牛。如果有一天你们遇到了挫折，能够想起我今天这句话，能够站直了别趴下，那个时候不管我在什么地方，我都会为你们